诗篇第141篇大笔的诗。上主啊，我求叫你，求你紧来帮助我。我求叫你的时，求你按耳孔听我的声。愿我的祈祷亲像香请到你面前。愿我举起的双手，亲像会用时的祭司，受你接纳。上主啊，求你约束我的喙，看守我喙的门。求你毋通互我的心偏向邪恶，甲做歹的人斗阵做歹，毋通互我甲因共道邻舍。宁可互义人用人字拍我，指正我，嘛毋互歹人伫我头壳抹油欢迎我。虽然歹人做歹，还顾我要继续祈祷反对。因为执政者受迄落山坎，因就会知我的话是真实，亲像土互落线。因的骨头画线甲规门口。至悬的上主啊，我注目看你，求你保护我，免跌到死亡。求你保护我，免陷落因为着我设的罗网，以及做歹的人的圈套。求你互歹人陷落家己的罗网，互我安全脱离。